白话带您聚焦在亚洲现在的情绪上面，我们带您来看到是美日非现在要建立第一岛链跟吕宋经济走廊，美非举行第一次的外长、防长和国安顾问的3+3会谈。美国防长说，两国不仅是盟友，更是一家人。美日非呢，他们首次的三边峰会的第二天，美非两国的外长、防长跟国家安全顾问，他们已经举行了像这样子的会谈。奥斯汀直接讲了，我们还是一家人呢。那么菲律宾的防长特奥多罗就说了，不仅为了今天，更为了子孙后代，拥有共同的愿景纽带。那么现在美国促成协日非新少边，过去我们都说多边嘛，现在他们是少边升级，整合了第一岛链，阻止北京攻台。我们带你来看到这张图，你可以看到第一岛链呢是由这个东海这边往下延伸到南海的第一岛链。那么呢可以看到美国寻求连结东海、台海跟南海这三战略区域，连同澳洲将有效整合第一岛链的军事资产。只有中方肯定不会乐见这种针对自己的战略围堵，可是这条岛链不可避免地代表着将东海、台海跟南海这三个对美国重要地区的地方可以说是连结在了一起。只不过我们现在要带你来看到的是，那么菲律宾的前总统杜特地他就讲到了，如果菲律宾允许自身依附在另一国的话，恐怕就会把自己置于战争冲突的风险之中，话讲得很强硬哦。而且他是警告说，现任的总统你是不是应该好好想一想呢？美日非首度举行高峰会，允诺会建立这吕宋经济走廊。三国的领袖呢，在这一个会议中同意了这个计划，将促成菲律宾的苏比克湾、克拉克空军基地跟马尼拉的巴达彦省之间的互联互通。只不过现在我们带你看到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他是不是要靠抗中来讨温暖呢？因为他跑到了美国去。在美国国会演说，岸田呼吁就是美国领导抗中策略的挑战。他说，今日的乌克兰可能是明日的东亚，我们不能坐视无端又不公正的侵略发生，中国大陆带来的挑战还在。而他现在是不是在美国找到温暖了？因为他在国会演说的时候竟然获得了热烈掌声。我们一起带你来看看这个片段。Honorable members of the United States Congress, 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Thank you. I never get such nice applause from the Japanese diet. 可以看到岸田文雄呢笑得真的很开心，他说，谢谢，我在日本议会从来没有获得如此热烈的掌声，好像在这个地方找回了成就感。结果网友呢在日本呢就全部炸锅了，网友就说，不就是因为你没有什么作为才会让国民想要鼓掌，为你鼓掌就是你没有做好嘛。那么再来向国民征税，自民党在逃税，你怎么会有掌声？你当然在日本不会有掌声，难道你现在跑到美国去？很多人网友呢甚至就说呢，你要不要干脆就留在美国了。只不过现在美日非联合声明多次点中国，中方说坚决反对搞小圈子。白宫发布了美日非三国领导人的联合声明，多次提到大陆，而且说大陆在南海是危险和侵略的行为。毛宁直接讲了，不要把阵营对抗引进到这个地方，更不得以损害他国利益为代价搞一个什么三边合作。大陆的驻日大使更是直接讲，当前的中日关系真的让人家很不满意。现在大陆当然要回击了，不甩拜登，现在中国大陆走什么远交欧洲破美计？也就是说你现在啊在这个亚洲来作乱没关系，我就去找你欧洲的盟友。那么现在德国的消资呢，包括了带了西门子、宾士、 BMW 大众汽车等德国产业巨头的总裁一起到大陆去出访。德国就去年宣布跟中国的战略报告提出去风险和降低对大陆依赖的总体目标之后，德州两国的领导人更要首度实体会面了。法国广播公司就说，这次的行程被认为是减少北京贸易摩擦，同时又不触犯北京。只不过在德国总理肖兹访中前夕，法国总统马克宏呼吁一定要重新平衡跟中国的贸易，他认为应该要再平衡才对。德国总理呢要到中国大陆去，现在呢大陆的商长也积极的拉拢意大利，因为大陆跟欧盟现在陷入电动车等新能源领争议之际，王文涛跟意大利副总理兼具外长的塔加尼现在展开了中意经济合作混委会的会议，那么似乎也想要来迎战这欧洲是不是跟中国可以来密切交流。我们现在请教一下韩明哥，您怎么看？
美国的战略是非常清楚的，他就是要把东海、南海、台海全部连在一块，就对中国大陆形成一个压迫。那可是问题是，虽然美国现在看起来态势已经结成了，但是真的有办法就这样就把中国大陆遏制在第一岛链中吗？我看恐怕是很困难的。因为其他别的不要讲，光是菲律宾本身就没有这么强大的海军实力，他就没有办法在南海去跟中国大陆竞争。你看现在中国大陆在南海对菲律宾带来严重挑战，只是他的海警的，还不是他的正规军哦。光是一个海警就已经让菲律宾无法应付，因为菲律宾最近不是 还要严厉是不是要用民兵组织，用这种民间的渔船把它组合来去跟中国大陆对抗，表示菲律宾的整个资源是非常稀少，而且他已经捉襟见肘。那可是问题是，美国讲得很好听，美国说他跟菲律宾不是同盟友，还是一家人。那你派船去啊，你美国挡在菲律宾前面啊，不要叫小弟被问你出头，你自己上啊。可是不是啊，你看每一次跟中国大陆发生冲突，都是菲律宾去挡在前面，美国是躲在后面看。所以这个态势很明白，他美国只是在利用菲律宾而已，希望菲律宾做他的马前卒。那可是现在他不只是拉菲律宾这样，也拉日本要做这件事。那我觉得岸田真的很好笑，他大概自以为自己很幽默嘛。那你讲这句话，那你不是自曝其短吗？告诉美国人我在日本很不受欢迎吗？不就是这个意思吗？那事实上也是如此啊，他在现在在日本的制度非常低啊。所以你自己明知道自己在日本制度非常低，那你还讲这种话，那你是不是干脆留在美国不要回来？就这么简单而已。你既然这么享受美国人的掌声，你就留在美国，你去当美国人好了嘛。所以这么不得体的话，身为一国领导人物还讲出来，我觉得也是蛮可笑的。那但是问题来了，美国一直指责说中国大陆在南海是非常危险，而且是在侵略性。可是抱歉，在我看来，谁才是在南海最侵略性，而且是危险度最高？其实就是美国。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一直想要跟南海这些国家干什么？签南海行为准则。那只要其实现在就差菲律宾。如果菲律宾也愿意签订了南海行为准则的话，那南海就和平了，大家不会有斗争呢，而是一起共同开发、共同合作。现在就不会出现这样的对峙，甚至可能会起冲突的这样的场面了。所以是谁在搅乱一池春水？谁在引发南海的冲突？就是美国。因为美国不愿意看到南海共同开发，因为南海大家都签了南海行为准则的话，南海一旦共同开发，美国就没有插手的理由，就没有办法在这一块去围堵中国大陆，就会出现第一岛链的破口。所以谁在扰动所有的局势，谁在爆发侵略性的东西，就是美国人在做，你还好意思去指责别人？好，那我们来请教一下左教授，您又是怎么看呢？尤其是现在这个局势，好像是现在美国要跑去这个亚洲的部分，但是中国大陆呢也跑去了这个欧洲要来破美籍。好，这个里头我觉得分两个部分哈，第一个就是说欧洲的这个地方啊，其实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因为最近啊，这个肖斯他成立了，他就开设了他的这个抖音账号，然后呢，大概有两三万人上去哈。那基本上来讲，肖斯的这个抖音账号虽然看起来有点呆板了，不过他不是第一个欧洲的政治领袖有抖音账号的。现在这个拥有欧洲政治领袖拥有最大的这个抖音这个会员的，应该是马克宏，他400万人哈。那就是那这个其实我们也看到，就是说，基本上来讲，为什么肖斯要去访问中国大陆？当然，德国跟中国大陆的这个经贸关系是很密切的。比如像现在欧盟要调查中国大陆出口到德国的这个出口到欧洲的这个汽车。电动车，可是中国大陆出口到欧洲的电动车有一半是中国大陆自有品牌，一半是其他国家的品牌，包括特斯拉跟 BMW。所以说其实如果真的中国大陆被课以这个反倾销税，那德国的 BMW 也会受伤。所以当然这是第一个反应。第一个我们看到的这个就是说它两国的这个经济关系其实相互依存。第二个是什么？德国的这些这个有一些新兴政党，包括另类选择党，那他们其实对于德国太过依赖于、太过跟随于所谓北约的路线，跟俄罗斯正面的对抗这件事情，他们其实是不满的。他们当然也反对德国吸收了很多的这些外来的移民，所以说他们也期待德国扮演一个所谓独立自主的这个角色，希望德国跟中国大陆有一个跟美国不一样的关系。那因此，其实因为包括比如像以抖音来讲，另类选择党他的这个领袖，他们的这个抖音的账号的这个跟随者就比肖斯要多，就有40几万。所以你就可以看出来说，他
要跟另类选择党要竞争，他其实在中国大陆这一块他要有一个比较积极的作为。所以我们这次看到就是说为什么德国为什么这个德国会有这样子的行动，其实不只是德国，连法国这些都已经认识到说他基于他国内政治的考量，他其实有必要跟大陆去改善关系，或者进一步去促进这个他的企业在大陆市场上的一些斩获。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一个，就是欧洲跟中国大陆的关系。那当然我觉得回来讲到这个美国跟中国美日的这个部分，现在大家看到他拉菲律宾，对，然后最近新的就是说他要在菲律宾成立这个什么叫做吕宋经济走廊。对，那这个吕宋经济走廊它的意义是什么？因为你看现在讲说美国他们在就是这个美日他们会在这个五月跟菲律宾在菲律宾召开一个大的高峰会，然后去吸引外资到吕宋来投资，说会高达有上千亿美金。那我不知道是不是最后真的有真的落实下来，但它很明显就是因为现在菲律宾对中国大陆的政策或者跟美国的这个路线跟亲美的这个路线，其实它在对你来讲就是跟过去的这个杜特地总统的亲中的路线相互竞争。那杜特地过去曾经被这个中国大陆曾经承诺要给他这个90亿美金的这个支持嘛，那所以现在他这个美国要支持小马可是也同样必须要拿出经济上的诱因啊，才能够去确保他在国内的竞争上能够站稳脚跟嘛。所以我想这个是另外一个我们会看到真的就是美日对菲律宾的援助，甚至是这个动用 G7 对菲律宾援助，应该会下一个主要的战场。力量君你怎么看这个3+3会谈？美国防长还说我们不仅是盟友，还是一家人。其实，岸田文雄会在美国国会获得那么热烈的掌声，其实是有他道理在的。我们不能要光看笑话，为什么呢？因为岸田文雄，你要他整个在国会里面讲的话，你要全篇去看。他特别强调几件事情。当然，我们觉得说你讲这话太甜美了，对吧？他说什么？他说：“美国，你这个独立一个人当世界警察啦，很辛苦啦。这个辛苦了这么多年，你可以这个卸下一些重担，换我们日本来帮你一些忙。”其实这话讲得很明白。第二个，他很明显的就剑指中国。直接挑明了中国来讲，现在我们共同面对最大的威胁就是中国，我们要共同来抵抗中国。那他当然会获得很热烈的掌声呢，因为这些就代表说日本来讲不演了，他就直接跟美国要站在一条线上面，而且要分担美国在东亚地区的防务的责任，而且这个防务的责任主要是针对中国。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当然他在美国国会会获得很热烈的掌声。那美国人当然希望说，有你日本人愿意站在第一线，对，帮我们当炮灰，帮我们挡中国的这个飞弹子弹，我们当乐于见到。对，所以说这个，我觉得岸田文雄可以在那边获得这个掌声。我们不要很单纯的只是把岸田文雄当作一个笑话来看，要看他背后他之后所讲的一些话，还有美日之间合作的内容，我们来可以了解。第二个，我讲说这个杜特地为什么现在这么对于现在他们小马可是这么反感？你要知道，杜特地他女儿是准备要选总统的人呢。杜特地他女儿现在是副总统。菲律宾的选举跟我们台湾不一样，不是总统副总统绑在一起，他是分别来选，对不对？那时候是两个家族，对不对？杜特地跟马可是两个家族合作在一起选总统，但是是分别投票，总统投总统票，副总统投副总统的票。那现在来讲的话，杜特地他希望他女儿选总统。